他也能无能所谓，接受。对，因为那耳朵里那个油，它跟头发上这种还不一样。它会干在那哈。对，干了在那，有的人你一直不碰它呀，或者是说有耳屎，有的人他耳屎成片或者成坨，在我们平时生活当中，它有时候会往外脱落。但是油厚的人粘在上面就不好脱落，它可能就会稍微厚一点。但有的人一直不清理，他也能习惯。但有的人他一旦养成一个清理的习惯之后，他油一多他就不习惯了。他得定期来弄。对，就跟有的人搓澡一样，他搓习惯了，你让他长时间不搓澡，他就觉得不舒服了。那有的人一辈子没搓过澡，你不也一样过的吗？对不对？他一个意思。但是最主要的是因为掏耳朵舒服。掏耳朵舒服，很多人就愿意把它当做一个，既把耳朵清干净了，然后又解压。就放松啊，就跟按摩一样。对，我要放松一下。但是还有少部分人耳朵神经他比较敏感，他会觉得掏耳朵不舒服。就无法接受。对，但也有一部分人他的神经感受到的掏耳朵是很舒服。那一般来我们家的就两种，有的就是耳朵脏了，我要来清理，算是一种。然后大部分的是，我就喜欢掏耳朵。它能掏耳朵，确实会有一种给大脑解压或者放松的那种功效。解乏。他属于那种。他应该想定期清理比较多一点，我感觉。但你后期肯定会觉得掏耳朵很舒服。我喜欢掏。对于他来说，我已经是 next level。所以每个人感觉不一样。因为你会觉得挂耳膜啊什么的，都能接受，套着也痒，挺舒服的。这里痒不痒？痒。对吧？这就是一个我们称之为敏感的一个点。穴位。对，穴位就挠着你它就痒，但一痒就很舒服呀。反正有的人像我们都属于正常的，有的人套耳朵，他一个月得来5、6次。是吗？对。就享受。对。可能耳朵也不怎么脏。不脏，是吧？就纯粹来挠痒痒。而且这种采耳吧，大家愿意固定一个地方采，或者固定一个人采，对吧？你老换店，他害怕采的不好。你像你现在在我们家采完之后，再让你去别人家，你可能都觉得采的，除非你真碰到特别好的，要不然你就会觉得采的好像还没有你第一次采耳舒服。它不像别的说，因为经常有的他喜欢固定一个人采，就是他多懂他。哪不舒服啊，哪舒服啊，他喜欢什么，喜欢这里多掏一会儿什么的，就多懂了嘛。这种是不是也需要学啊？学费3000。是吗？不学你怎么可能会呀？你就这样，我没有人跟你讲，你站在旁边看，就跟剪头发一样，就是没有。如果你不去学，就让你站在那大师旁边看他剪一辈子的头发，也没用。对，你也不会。一定要有人去给你讲解怎么下刀，怎么下剪子，怎么比例，怎么弄。光看是看不会的。那好多人都以为学采耳特别简单，对，结果一上手，妈呀！特别是取你刚才那种皮，那个就需要你先把采耳学会了，然后你还要去
干一段时间之后，你才具备去那个皮的能力，也对，要不然你会弄得人家很疼，你还取不下来。你看刚才偶尔某一个点稍微那啥，你就会觉得有痛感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他对那个手感的把握是要求非常高的。还有挂耳膜也是。痒吗？这些地方都？还好，这还好。那你就是这些地方会痒，深一点的地方，这些地方痒吗？有一点。你看这里越来越快。干皮了，挺厚的。有的人是平时有的也不咋痒，但掏的吧也觉得挺舒服。反正舒服的东西就比较受欢迎。我2个耳朵长得一样。一样。会有略微的很偏很小的那个差别，但是在范围之内，你的耳朵没有说两个耳朵都长得特别不一样，那边相对那边更直。对，我也感觉得到。有时候会自己弄嘛，用棉签。就感觉右边那个。这里你这个耳朵这一块相对比较突出一点，就会显得你整体耳朵洞没有那么直溜。对，会觉得左边更窄。对，但是还好，你这种差别有一点点，但是不是特别大。有的人两个耳朵洞差别很大。说明我对我自己还挺了解的。说明比较细心，好多人感觉不出来。给你刮一下耳膜。可以吧？感觉你这个，你是不是平时这个耳朵相对来说会痒一点？对。是吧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这耳朵分泌油脂就比那个耳朵
多是吧？对。所以你就会容易觉得它痒一些，皮肤忽视了就痒。你能感觉到从你皮肤上多东西下来？能是吧？能感觉到。就感觉像在刮什么那个感觉。用这个工具把它油从你皮肤上分离下来，刮下来。对，要不然弄不出来，要不然它贴在皮肤上，这一步就非常考验手稳了，要不然会有痛感。因为这个东西很硬，稍微重你就会疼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有点像小时候那种挖耳勺，就感觉是小版的挖耳勺。大家自己就你说你妈什么那种，他们就是挖，跟我们手法完全是不一样。挖能挖多少是多少。对。我们不是，我们是要剥离它，然后再夹出来。看，这个是不是就比你那边刚取出来的厚？对，是吧？对。所以我说你这边就是油脂分泌更多一点。对，所以你这个耳朵平时就会痒。像这个耳朵就也会比那边那个耳朵更湿一点，因为它油大嘛。所以好多人会在这个位置，他就定义他自己是油，但实际上像你这种，它不属于油。所以他说他是油，他就是这么判定。还没好吧？我这边照着看清楚。着急是吗？有点着急，你等我一下，我看看阿姨还有几分钟下啊。稍等会儿。小朋友自己一个人来的吗？他妈带他来。告诉他时间能等，不等算了。今天周末挺忙。人又多。哎，我们家都回头客，都没看，今天没有来过一个不是回头客，就你不是。那还是他带你来的。这边还有一点。有点疼了。我就搞不了这个，我手就不稳。没有人天生的练，不会让你一上来就干这一步的。你别说拿这么小的东西了，我拿大碗我都慌了。那还有人说就喜欢给别人掏耳朵。我说那你适合干这个工作。我就喜欢给别人掏着。我说等你把它当工作了，你就不一定了。其实做我们这个类眼睛，
嗯。睡着了吗？他睡着了，打呼噜都。要不然这考试过不去呢，一看题就困，他是过不去。一看题就困，加上还在掏耳朵，我跟你说，困上加困。哎哎哎，明天考试你别睡，看不看题啊？你有一种那种想睡的感觉吗？有，但我坚持住了。有的人来菜好也是为了睡一觉。嗯。好多客人说在你家特别好睡，回去就睡不着了。来你家我就早。
觉得这个装到耳膜上啥感觉？有点痒，然后有点扫过来，就那个感觉。感觉一下耳朵还有没有什么不舒服的地方？没有。